用枕头堆假人，英国囚犯竟然骗过狱警，成功逃脱。两名男子利用诱饵骗过狱警，顺利从伦敦北部的监狱逃脱，过程简直就像电影情节。越狱当晚，这两名足智多谋的囚犯把枕头堆在床上，制造有人窝在被窝里的假象。接着，他们用尖端为钻石的切割工具把栅栏锯开。据报，他们爬出窗户以后，利用床单往下降落到地面，最后翻越外墙，重获自由。狱警直到隔天中午左右，才终于发现这两个人不见了。目前，警方仍在追捕这两名被视为危险人物的逃犯。